泰鲁格族在2004年的1月14号成为第12个经行政院核定的台湾原住民族，而目前的人口约有3万人，是原住民族16族里面第5大的族群。而今年泰鲁格族证明运动届满20周年，秀林乡公所也规划了一系列的活动，让大家更认识泰鲁格族的历史记忆。泰鲁格族于2004年1月14号成为12个经行政院核定的台湾原住民族。2024年迈入第20个年头了，熊乡公所也特别规划系列活动，来唤醒泰鲁格族证明运动的历史记忆。为了庆祝泰鲁格族证明满20周年，那我们秀林乡公所在今年度，有相关课室来规划一系列的活动哦。那首先从3月份开始，我们也跟秀林国中来合作办理了，带孩子回到我们南投独鲁古乡这边来做一个进山成年礼的寻根之旅的活动。那陆陆续续，我们今年还有首次办理的第一届泰鲁格族的运动会。那再来还有我们的射箭，往年我们泰鲁格族的运动会都是针对我们乡内的射箭好手，那今年我们也是首次开放给全国。那在还有在文化的部分呢，我们又在我们的泰鲁格文创园区，还有木古木语流咨询中心，我们会规划一系列的策展，那也邀请其他乡镇市公所一起来做一个巡回的策展。那最后呢，我们针对青年的部分呢，我们又举办第2届的青年论坛。那这个时间呢，会在我们的预计在8月中旬。那也希望可以借这样一个论坛的一个场合，能够透过彼此的互相的对话跟交流，对未来我们泰鲁格族的一些不管在民族教育还是文化这个部分，都能够有很多的激荡跟一些想法这样。这是我们今年系列规划的一些系列活动。秀林乡长黄文贵表示，继往开来全息气候，在届满20周年之际，透过转型正义，未来如何努力落实民主自治将是重要的课题，一直以来持续推动自治不遗余力，成立泰鲁格族自治推动委员会，由台湾原住民族泰鲁格族学生青年会泰鲁格族自治法草案，并且在2015年10月到2016年4月，经过泰鲁格族自治推动委员会的学界专家耆老6次审议，1次公听会，1次研讨会，29次部落到都市的说明会，最终完成草案。透过乡长与民有约及基层座谈会、青年论坛及部落寻根踏查，以及政令宣导活动当中，了解部落族人需求和想望，更期望总统府原住民族历史正义及转型委员会积极推动泰鲁格族自治专案计划，深耕培养自治律政等人才培力，为泰鲁格族民主自治做最大的准备。记者熊永义报道。